熟了。 嫂子，你今天上哪去啊？哎，还不是你哥，在外面也不让我省心。嫂子，你别说了，我哥在外面也不容易，多体谅体谅我哥。嫂子，那你多吃点，好有力气找我哥。说的也对，来，你也吃。 吃饱了，我先走了。<笑>啊，嫂子，这不是给我的吗？不是啊，这是给你哥买的。这不马上过年了吗？让我买了一些年货。你看，买了这么多东西，买了一圈太累了，从你这边来坐坐。没想到你还请我吃顿饭，太客气了。<笑>走了。<笑>快点，跑出来了！哎呀，我的帝王蟹！哎呀，我的帝王蟹！